恭请。正一妙法敦伦经，恭请。正一妙法敦伦经，恭请。正一妙法敦伦经。三清总告，至心归命理，道宝经宝师宝，玉清上清太清，一气流行，三清应化，含观默默，不言而善运四时，正色空空，无极而化生三境，大罗天上，金阙宫中，虚无自然，三清三境，三宝天尊，御前元帅，京中武穆王，岳恩主宝告，至心归命理，三峰平耸，手执力拳神枪，五步齐眉，身披雪花银铠，御前元帅，殿内将军，上司九天，雄兵神将，下掌五欲，醉鬼亡魂，三界有求皆显化，万方号令尽施行，忠心贯日，唯万世臣道之归，孝行可封，作千古子侄之训，显神威于金陵城，千秋勿替，助攻击于诛仙阵，百世长存，坐下三十二将，破贼除奸，身随五百儿郎，擒妖祸怪，群生戴德，万姓亲崇，至刚至勇，至孝至仁，至士元勋，伏魔上将，京中武穆王，义勇大巡查，存孤正直封少保，护国无私好恶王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玉帝殿前，三六大帅，至德天君，忠孝帝君，无量普济，妙法大天尊，开经赞，四德兼真，丑痞畸人，敦伦妙奥现前身，清心三顶礼，肃降元贞，习福作新民，归宁，大圣恶王妙法大天尊，道君赞，忠孝生于一家，节义出于左右，京中高日月，义勇镇乾坤，聚黄金，比非义，方生留万古，臣道表千年。正一妙法敦伦经，本卷，帝乃大宋岳某也，生于河北，长于汤阴，少时遭逢布偶，群雄并起，一寇纵横，二十七年，身慕皇恩之大，三十九岁，离夷奸佞之殃，破王禅，出报国恩，灭洋魔，大奋神武，和将军迎敌，旗开得胜，杨将军鏖战，马到功成，不贪绝路，不显身家，念二圣南渡未归，思中华西夷扰乱，夜无稳睡，时有隐忧，东荡西除，冀中兴于万一，南征北伐，思胜驾已回还，牛头山之战，敌人魂消，诛仙阵之争，军夫泪落，指日渡河迎圣驾，平吞绿港造乾坤，吴何勋为利而愿己成，愿未尝而获先至，赵夏屯兵，排轩建地，金山赠祭，扬水移枪，未睹天颜，先受忧郁，伪诏贫家，沉冤三字，顶祸不避，了悟无声，与张将军及公子等同殉难于风波，知无节操，听无所言，复姓受刑，天地恩同父母，保爱提斯，师长亦配君王，脉络相承，重宗祖而笃孙子，继刚有序，别夫妇以敦弟兄，贤者任治，博经史承先其后，愚者任立，勤业务补过修功，守仪伦，
存厚道，知进退，审灾祥，礼以养气，人定胜天，亲亲而人民，爱物轻重，不浑所失。试看往古来今，全凭忠孝节义，利己损人须速改，把财助力快勤修，镜花水月如梭集，梦影风光若电流，世间万事求无我，回头是岸速回头。纪曰：四大尊崇节义高，四经四背派江河，挥金化地金犹昨，威烈森森冠太阿，尘缘解尽，地命荣班，直应三六缺，心秉意忠贞，金剑能穿不中背，银枪挥斩逆子人，金陵城朱亥夫之父，翠屏山杀不替之流，木像显灵经不易，只容献机杀无情，第一忠君爱民，为臣之要道，孝亲敬长，为子之本然，夫唱妇随，为人之大节，兄友弟恭，大本克敦，朋良友义，人情有弊，人伦日用，体而为之，宗族和，苦乐同敦一本，乡邻睦，是非勿生二言，济困振贫，习财省内，劝恶勿子口舌，谋义不计资财，重经文以保身，节事欲以尽命，世上无产，在下无科，全人名节，众来生福田，助人积谨，赔钱是善果，斗功秤足，义重利轻，慎独以防心，秉直以接物，非正言不敢言，非德行不敢行，富以助贫，天运之循环在即，强而连弱，世风之转动弥长，尊自基，保立时，至贤至富地位，尊仁义，崇道德，成仙成圣天阶，归门素无秽淫，出入甚无秽道，勤以补拙，俭以养廉，独善聚奸，严方行更方，取有余捐资立社，补不足，舍物即为，以直报怨，由大而小，禽兽无故物烹宰，果花不食勿挫折，勿谋人业，勿贪阴地，勿信命而背义，勿昧神以图私，勿兴讼以破家，勿图色而投网，勿上华锦，勿亲艳丽，勿成人之恶，勿毁人之能，时时行方便，念念积阴功，知所亲亦知所远，慎所为亦慎所思，如此等事，一一行之，遇难地自降临，汝等下民，胡不免诛？纪曰：五伦克首领遵行，句句良言仔细听，祸福无门人自照，洗心革面是思明，盖闻福却陈书，为臣尽忠尽之心，礼贤下士，做君兴代贤之典，深受国家之恩，当报朝廷之德，爱民如子，习族如孙，孝伊尹之遗风，养周公之典则，不掩人善，不炫己长，爱贤如命，受宠若惊，国家有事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，丹心灵璧汉，浩气贯斗牛，世平曹操往往醉，更观关侯赵某公，盖闻云瓜养志，千古传为美谈，父米奉亲，圣门推为孝子，冬温夏庆，问寝事善，无间朝夕，不计晨昏，亲过击剑行之，亲并左右随之，回头是看长流水，时时刻刻不易行，
枯竹逢冬生玉笋，寄于万里到家乡。为折逆亲求玉礼，披儿独赴困牢中。请看大顺汉文帝，遥望文武二圣君，盖闻琴瑟和鸣，官居之风可慕，唱随披偶，临旨之话犹存，王亲之孝义，赖妻已成，马邈之艰险，至妻而死，古今来如众子养护者，志不胜屈，要不外夫刚妇柔，妇贤夫教，则家世和平，乾坤何得。事关聘积私臣为枷锁，埋儿两得得黄金，盖闻帝恶交辉，兄弟连一气之欢，采药同居，有公争二人之好，知有一本，贸易同源，梨树枯萎不木而起，荆花发阴和好而生，究白香争不得死，从其邪愿果无生。事关峨山秦猛虎，他人不如我弟兄，盖闻过归善免，公欲借夫他山，讲学辅人，何簪取诸立则，连吝虚学部，管鲍切思其桃源之意，亘古长存，兰亭之谢，于今不坠，莫学孟达张松之兼友，当怀轩胜卫青之结交，事关伯桃角哀事，当世谁能不后尘。既曰人灵万物道为为，参透轮常物化机，愿尔苍生勤绵绵，神亲鬼福福忧疑，人凡业障，劫祸频生，或瘟疫水火相侵，或疾苦刀兵克害，或妖邪煞魅肆虐，或夭折丧亡流离，或单于宋玉，或恶于虎狼，或贫贱不遂所谋，或伦常不由于道，或祖脉有损，子孙不昌，或运线喘错，动静招殃，种种恶难，执法难恕，或有因起信，或无望生灾，若不成帝威德，好恶安称汝怀。此经亲奉道旨，合同太白金星，敬物灵仙，复奏颁行。此经在处，当有十天魔王护持，宋时则有三界都巡传报，千奇千应，万感万通，如法修持，成真正果。于是说，灵应是文曰：浑元一气清，到新日月明，上天朝地阙，下界度幽冥，人间失祸福，魔界斩邪经，神枪无情法，取舍不留停，邪间为仇敌，成正结弟兄，一念宣帝号，即刻赴坛庭，真心行圣道，帝则长入灵，汝若背帝者，彰显不容情，帝若被辱者，昊天灭地行，敦伦兼悟道，携手业三清，至心归命理，无上至尊，道经三宝，至心归命理，太玄上相，太法大天师，至心归命理，时云动静，悟灵仙师，至心归命理，正一经中，武穆王妙法天尊，恶王圣眷公侯，驾前将军，部下神灵珍重，玩经赞，经中月地护庶民，护朝护国保安宁，四方天喜养圣德，延年益寿庆家门，正一妙法敦伦经中。